欢迎来到中医周的世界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中医周的世界，我是主持人小一。今天我们来说一说慢性支气管哮喘的穴位按摩法。慢性支气管哮喘是一种常见的过敏性疾病，过敏源有细菌、病毒、尘埃、化学气体、发粉等。典型哮喘发作前常有咳嗽、胸闷或连续喷嚏等先兆症状，继而出现气急、喘憋、哮鸣、张口抬肩、多汗等症状。按摩对哮喘有治本之功效。对于慢性病人来说如能在季节变化之前给予预防性治疗，常能使发作减轻，减少或不出现急性发作。特效穴位按摩，点按天突穴，位置颈部前正中线上，胸骨上窝凹陷的中央。按摩方法，取座位，用左手拇指指尖点于天突穴，指力沿胸骨两的后缘向下点住不动1分钟，力度以不影响呼吸为宜。功效：治疗咳嗽、失语、咽喉肿痛、擦气、支气管哮喘、支气管炎、喉炎、扁桃体炎等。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或是建议，请在下方评论区给我留言吧。好了，今天就先说到这里。如果想了解更多中医养生知识，或者有什么疑问，欢迎在下方评论区